和空间站分析即将形成的热带漩涡。这时，宇航员透过舷窗发现远处的不明飞行物，立刻将发现告诉身旁的同事。然而，就当大家对此感到好奇时，神秘物体突然朝着他们靠近，瞬间整个空间站就被蓝色电磁所笼罩。下一秒，科考船也丢失了空间站的信号，同时听筒内传来宇航员凄惨的求救声。太空中的光芒虽然远去，然而危机并未解除。一股电磁脉冲顺着雷达信号冲向了科考船，整个船舱顿时被电磁所占据，接着便入侵了科考船的电脑系统。尝试阻止的科研人员瞬间被弹飞，刺耳的电瓶声充斥着整个船舱。然而就在几天后，飓风已然形成，海上作业的渔船遭遇了这场风暴，船体在滔天巨浪下不堪一击，随时都有被掀翻的危险。危机时刻，船长只好下令将渔船驶向风眼，希望在短暂的平静中渔船能够得到修理。结果船体的受损程度超出了预期，所剩的补给也只能维持2天。就当大家万念俱灰时，劳拉在雷达上